的意思是说，这事儿跟你没关系？站住！我要是做出这种事儿，我天打五雷轰啊！轰死你！好，好，国有国法，债有债规，他是你的人，你说怎么办吧？胆子太肥了吧你！啊，你五爷，你不敢了，我下次再也不敢了。下次再敢给我偷东西！站住！按照青龙寨的规矩，给断他一只手，给兄弟们一个交代。义父，他虽然犯了错，但可能也有什么说不出来的苦衷，要不然就打他一顿算了，然后再饿他几天。规矩就是规矩，若以后谁犯错，都网开一面。哪里还有我青龙寨的威严？我就是要让你们看看，这就是藏私货的下场。拉下去，行刑。是。老大，老大，我错了，老大，我下次不敢了，老大，快走。五爷，五爷救我。老爷，您听说了吗？三少爷和郡主昨天晚上一夜未归，可把府里的下人们急坏了。一夜未归？可不是嘛。我呢也理解，你说这年轻的两口子现在正是恩爱的时候，可是也不能连招呼都不打一声就彻夜不归呀。昨天府里可是找了他们一夜呀。哎，我真是担心，你说这事情有什么事都不跟咱们说一声，长此下去，这梅府怕是要离心呢。父亲，听说你们昨晚一夜未归，去哪儿了？一时兴起，念及郡主还没领略过青州的风土人情，就带她游山玩水了一番。游山玩水，为何会一夜不归呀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昨天晚上我们去山里玩，结果突然下起了大雨，山路湿滑，就找了个地方避了一下。嗯，结果这雨下了一整晚，我们就也只好在洞里将就了一整晚。梅世清，你老大不小了，还成天这么疯疯癫癫，下次你再带郡主出去彻夜不归，我打断你的腿。老大不小了，疯疯癫癫的，你还是多想想你顾名前程的事儿吧。还有继已成婚，传宗接代的事，你俩还是多想想吧。啊，知道了，告退了。嗯，老爷，说起来咱们俩也很久没有去踏青了，不如我们……一把年纪了，成何体统？嗯，成何体统？就没有感情的吗？四恒，这不用你了，你先回去吧。好，那你好好休息。放心吧，有我照顾他呢。是不是伤口又疼了？我去给你找大夫吧。不用，免得节外生枝。那我再给你包扎一下伤口。走吧，慢点。Thank you.
小丸子，你真的跟梅三少去游山玩水了？是啊。嗯，这游山玩水好啊，有助于增进感情，对吧秋华？是。嗯，而且这一次回来呀，咱们小丸子和梅三少的态度大不一样了，这也挺好的。你们不妨有话直说。你们这孤男寡女，在一个山洞待了一整个晚上，回来还这么亲密，这不很明显的事儿吗？什么呀？你们想多了，我没有做对不起郡主的事情。那就好吧，我也是怕你们日久生情嘛，毕竟如果等各归各位了，那受伤的不还是你吗？哎，这药煎好了吧？这都糊了。哎，糊了。哦，哎呀，我来。喜欢的人，奇怪了。奇怪什么？奇怪平日里生龙活虎的小丸子也有沉默寡言的时候。怎么了？不允许乐观的人也思考思考人生。你是在思考晚饭吃什么吗？怎么，我的人生里难道就只有吃了吗？那你说说还有什么其他的？没什么了。我猜你是在担心有一天真正的郡主回来，你就要做回小丸子。那时候你怎么知道的？放心，我已经心有所属了，不会改变。我不能，我答应了乔云，如果郡主知道，我到底该怎么办？没有了，我其实是在想你的伤什么时候才能好。好多了。哎，你不是之前说要带我去如意楼吃饭吗？你呀，到现在还忘不了吃的。怎么，你要反悔吗？没有，我正好要去如意楼办事情，走吧。哎，客官们，您请，欢迎您下次再来啊。哎呦，三少爷，你们来了！我要吃糖醋排骨、西湖醋鱼、叫花鸡，反正那几个招牌菜全都来一份。哎，有，还不快去！哎，得嘞，三少爷，郡主，里边请。嗯，阿柔姑娘又见面了。少爷能遇到一个知心人，阿柔很是欣慰。夫人自己人，但说无妨。对，
自己人，但说无妨。思言案有什么消息啊？他们应该不会善罢甘休。对方可能不是一般的江湖贩子，我曾经在调查的过程中抓到过好几个参与贩盐的人，没想到他们竟然全部都咬舌自尽了，这背后一定有非常不好惹的人物。我明白了，先不用查了，他们自己会找上门的。是，想不到叶灵霞是这么办事儿。没什么事，我们就回去吧。哎，我糖醋排骨还没吃呢，那我岂不是白来了？这怎么还没上？少爷，我过去看一下。嗯，谢谢二姑娘。我以后还要来，又能吃到糖醋排骨，还能和你们一起行侠仗义。你是为了吃吧？哎呦，换上新衣服了？那当然了。怎么样，好看吧？好看，只是可惜啊。可惜什么呀？可惜你南湘事事想着小宝爷，可是小宝的心里只有那个碎大石。你胡说，小宝已经回心转意了，这是他送我的新衣服。少在这挑拨离间。好，我承认那天晚上是我把东西放在他的房间要栽赃的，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那天晚上他在房间，我能成功吗？你再想，大晚上的小宝不在房间，他会去哪儿？他去哪儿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南湘，你不能太实在了。我实话告诉你吧，那天晚上他去了碎大石的房间，一宿都没出来。你以为他带了东西给你是回心转意，是对你好，实际上你跟你爹都被那小子给蒙混了，他们两个在你们眼皮子底下秀恩爱呢。这个贱人，给我等着。郡主，嗯，你说咱这次是把小宝给救了，可接下来咱俩怎么办？何大叔，那天只能以他为主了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听说这次小宝抢劫商队一个人都没伤，我琢磨着，哎，他心里应该有你，咱是不是想个办法在小宝身上下下功夫啊？他自幼在这里长大，想要改变他谈何容易啊！再说我感觉我在小宝心里的分量没那么重。我看未必。你看看南霸天，呸，这个恶心东西。我觉得小宝啊，跟他反目那是迟早的事儿。我也希望小宝能够早一点看清楚他的真面目，然后能够回归正途。站住！啊，你碎大石的，看见小宝对我回心转意，便勾引他去你房里，还把小宝迷得颠三倒四，你不要脸！不是，你别在这儿血口喷人啊，你少污蔑我。我污蔑你？你这么跟我说话，明明就是你勾引的小宝，你还不承认？呸呸呸呸呸！恶心，简直不可理喻！你这个人，你脸好了是吧？哦，你就是用这张脸勾引小宝的吧？我今天非破了你的相！哎哎，等等等等，你快走啊！放开！南湘姑娘，有话好好说嘛！你给我起来，不然我连你一起打！你爹饶不过你的！哎呀！哎呀，看不见了啊，天黑了，救命啊。最大时代，你给我出来，有本事你一辈子别出来，我就不信我找不着你。你还想跑？我今天非划烂你的脸。小宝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晚你是不是在碎大石的房里？你先别管这些。南湘，你告诉我你要干嘛？我这是在保护山寨，他们要跑就去告官。
难道在你心里，这个女人比整个山寨都重要，比我都重要？就算他们要逃跑，你也不能下如此毒手啊！你敢凶我？好，这是你逼我的，我去告我爹。哼！没事吧？没事。爹！有人欺负我。走。谁敢欺负我宝贝女儿？我刚刚在那儿溜达，结果就看到那个碎大石的跟荷叶纸，你猜怎么着？他们两个要逃跑，于是我就出手相拦，结果小宝来了，谁想到他帮那个碎大石的都不帮我，还帮那个碎大石的一起骂我，女儿命苦啊！岂有此理！来人，把小宝给我带过来。继父，不用了，我们来了。你，你女儿她欺负我啊！爹，你跟他们三个像一家人一样。爹，臭小子，你敢欺负南湘？姨父，您不能偏心嘛，您要一碗水端。南湘已经告诉我了，说他们想要逃走，是不是？不是的，姨父，他们两个在院里散步散得好好的，你女儿冲过来不分青红皂白就要打人家，要不是我到的及时，早就被打死了。寨主明鉴，你看这我们真的是在散步啊。老头，那你的意思是说你什么都没干我就要打你吗？明明是你要跑我才打你的。污蔑我爹。我不相信别人的话，我还不相信自己女儿的话吗？寨主，我们真的没想逃走。那你的意思是说我女儿说瞎话？没有，他说的都对。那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我好吃好喝的伺候着你们，你还要逃跑？虽然你是小丸子的爹，我未来的岳父大人啊，不敢当。但是你要惹我不高兴了，天王老子都不行。来人，在啊。关起来。不是，走，寨主，寨主，我爹他年纪大了，受不住的。放心吧，吃喝少不了他的。小丸子，小丸子，你这脸好的差不多了吧？不知道的身上，我身上现在还很严重，都没好呢。千万不要考验我的耐心，你好好养病，等我娶了你，自然会放了你的爹。小宝，你也看到了，要是你对我不好，对那个碎大石的好，你就告诉我爹。爹。我一直对你都好，是你自己想多了吧？爹。行了，散了吧。那姨父，我先送小丸子回去了。哼。爹。还是你对我好。你就不能让我省省心吗？啊，爹，这明明就是他们欺负我嘛。好了，南湘，你知道我喜欢你哪一点吗？哪一点？离我远一点。我，让我清静。也不知道这个南霸天会不会为难小丸子他爹。丸子，是我，小宝。
小宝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知道，你肯定担心你爹嘛，对不对？我带你去见他。真的？不过咱们要小心行事，千万不能被我义父发现。哎，你这不会是给我爹带的吧？对啊，全是你爹爱吃的，到时候你拿给他就好了。咱们走吧。确实挺好的。是啊。哎，八爷，八爷，您这是让他进去送个饭？不是，债主吩咐过，一般人不让随便进。不让随便进啊？哎，懂。这，那我们就当您没来过。乖，坐吧。谢谢王爷。哎，姑娘，哎，你来了，来，哎呀，哎，来坐。何大叔啊，我怕您受委屈啊，我给您带了点吃的，还有鸡蛋，我想给您敷敷伤口。哦，好。哎，我自己来吧，姑娘。哎，谢谢。何大叔，今天真的谢谢您，若不是您挺身相救我。别说了，虽然你不是我的亲闺女，但是呢，我也不忍心看着别人家的闺女受委屈。何大叔啊，您一定特别想您的女儿吧？怎么能不想呢？毕竟自己亲闺女。真羡慕小丸子有您这样的爹。瞧你这话说的，天下哪有不疼爱自己女儿的父母啊？啊！我虽然出生在王府，但是我爹他就把我当成一个价高可得的棋子而已，所以我是真心的羡慕小丸子。那个郡主啊，我是觉得啊，一个人一个命，像你长这么好看的女孩子，又聪明又伶俐，将来肯定会碰到一个这个保护你疼爱你的。没事儿。哎，对了，郡主，关于逃跑的事啊，咱们先暂缓暂缓好吧。你呢，最近先保护好自己，别让那个南湘给你暗算了。我呢，最近几天先把眼睛给养好啊。啊，何大叔啊，我就先走了，您好好照顾自己。行，去吧去吧，去吧。啊，哎，等等，郡主，那个郡主，怎么说呢？如果你要不嫌弃，我就收你做我的闺女。不是，我没别的意思啊。在这个山寨里呢，也算多一个人保护你，好吧？所以呢，你为你这个穷爹也要保护好自己。何大叔，你也保护好自己。放心吧，啊，快听话，快去吧，啊，快去吧。哎，这事就这样了啊。谢谢。哎，丸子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上次我去的不是，是那姑娘特好。你怎么了？下回没事。带你一块去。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去哪儿？带我来这儿干嘛？怎么样，好看吗？好看。每当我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我就会一个人在这儿待一会儿。你还会有心情不好的时候呢？当然了，我义父说要娶你的时候，我隔三差五就来这儿。你好好说话。遵命。那你能陪我在这儿待一会儿吗？好吧。在想什么？我在想，这夜空里的星星可以自由自在地闪烁在银河里，可是我呢，从小就跟我爹在一起，直到现在也没能过上我们想要的生活。我也是，
我从小在这儿长大，也不是我能选择的。小宝，你有没有想过换一种方式生活啊？换一种？其实我之前就想劝你，哦，不是为了我，也不是为了我爹，我是真心的为了你。我觉得在这世上有更加属于你的地方。可我就是个山匪啊，我离开这儿的话，我又能去哪儿啊？好男儿志在四方，你要相信你自己。而且这世上有那么多美好的地方，我相信你会成为你自己想成为的那种人。这些星星好美啊，真希望所有人都可以像他们一样自由自在。怎么样，这可是我亲自设计的夜行衣，是不是特别好看，特别的帅气？你干什么？什么？不可爱吗？那要不我换个款式，换个颜色，或者，换成粉红色的，是不是就更有女侠风范了？行侠仗义又不是胸口碎大石。哪里胸口碎大石了？明明就很好看嘛，多么的英姿飒爽，威风凛凛，难道不是吗？姑奶奶，你要干什么呀？就是想要做你的好帮手，以后呢，我就是你的左膀右臂，我们一起除暴安良，行侠仗义。这样，我自断双臂，你就别添乱了啊！我哪里有添乱嘛？我很有用的，我以后帮你一起把什么敌人来了，我都杀得片甲不留。啊，行了行了，你就闭嘴吧，你赶快回去继续睡吧啊！少爷，不好了！有人到官府转告叶灵霞和青龙寨勾结抢劫商队。挺帅的。哦，他们竟敢反咬一口。看来背后的人不简单。你让阿柔去盯着背后报官的人。不要动他，盯紧了。是。今晚有行动，不带上我。今天还怎么私自行动？嘘，头疼。来，跳的真不错，这样。报官之人叫郭百万，是青州城的丝绸商人。他状告叶灵霞勾结青龙寨，把自己购买的上等丝绸烧抢一空。郭百万只是一个跑腿的小人物，真正的幕后主使另有其人。既然他已经出招，我们再按兵不动，岂不是无趣？竟敢反咬诬告，那他们一定暗中布置好陷阱，等着少爷呢。今日可有过百万的行踪？都记录在这儿了。做得好，剩下的就交给我。少爷务必要小心，这些人都是狡猾的亡命之徒，恐怕比青龙寨的土匪更难对付。你是叶灵霞？
除了我